子姐姐，你知道鸵鸟吗？哇，好大一片沙漠！兔子姐姐，世界上最大的鸟就在沙漠里，真的吗？那我们快去寻找吧！美酱美酱！兔子姐姐，小心大坏蛋！一只鸵鸟走了出来。哈哈！鸵鸟把头伸进了土里，这是什么奇怪的神秘动物？黑暗权杖启动扫描。嘟嘟嘟嘟，鸵鸟是世界上最大的鸟，它的双腿非常有力量，它们有一种凶猛的进攻方式，踢人。哈哈，最大的鸟，黑暗权杖开始魔化。呼啦啦啦，魔化鸵鸟。捣蛋捣蛋，主人请吩咐，魔化鸵鸟去沙漠上捣乱吧。不好，大坏蛋制作了魔化鸵鸟。哈哈，这次一定要让草原好好热闹热闹。不好，发现神秘动物，马上呼叫兔子姐姐。哦天哪，被魔化的神秘动物！动物侦察小队开始行动，立即出发。捣蛋，哈哈！哇哦嘿嘿！哎呀，是谁丢我？兔子姐姐，你来得正好，天上飞来了一个石头，把我的头砸了一个包。哦，一定和神秘动物有关，马上调查。哦，是兔子姐姐，魔化鸵鸟朝兔子姐姐踢石头。龙猫小心！啊，可恶！你给我等着！就是现在，能量光线！真是废物，还要我来救你！黑暗能量升级！糟糕，鸵鸟的黑暗能量升级了！啊，魔化鸵鸟到底躲在哪里呢？我的羽毛最漂亮！啊，真啰嗦！魔化鸵鸟，快住手！看我的导弹旋风！快上来吧，兔子姐姐！鹦鹉带着兔子姐姐躲避旋风。魔化鸵鸟撞飞了兔子姐姐。哎呀！来不及了，能量光线！鸵鸟终于恢复了正常。你给我等着！是兔子姐姐！哇，果然是最大的鸟！动物能量收集书。鸵鸟身上长着一对短翅膀，但是已经退化，没有飞羽，所以不能飞翔。因此，它们必须依靠强壮的肌肉和先进的进攻技巧来保护自己。鸵鸟也是世界上现存鸟类当中唯一的2只鸟类。鸵鸟徽章收集成功，请看下一集。